好了，又到冬至了。我们看啊，但凡到冬至，北方人就是一个话题，南方人也是一个话题。北方人的话题，宝宝们，今天北方过冬至吃饺子。南方的宝宝们，你们吃饺子吗？你们不吃饺子，你们吃什么呀？是北方的文案。好，到我们南方了，南方的文案是什么？我们什么都吃呀，我们只是不吃饺子呀。我们不光冬至不吃，我们圣诞节也不吃，元旦也不吃，过小年也不吃，大年也不吃，初一十五都不吃，有朋友来不吃，有朋友走也不吃，那个也不吃。饺子在于南方，我们的定义就是一种食物，它不带任何的 buff， 它没有任何的纪念意义。你想吃，跑去超市买一包10块钱的速冻水饺，啪，吃饺子。我们不会因为什么节日而去吃这个饺子，我们也不会因为有好朋友特地来，我给他早上起来包饺子。在我们这边有菜有汤才是招待，我扛一桌饺子，人家会觉得你怎么？我们南方人有南方人的习俗，你们北方人有北方人的习俗，为什么你们每当吃饺子的时候总要扯上我们南方呢？南方的宝宝们，你们就不爱吃饺子吗？南方的宝宝们，你们吃饺子真的只吃速冻饺子吗？南方的宝宝们，你们家连擀面杖都没有吗？停 OK， 最后解释一遍，我们吃饺子，但是我们的饺子没有任何的意义。你吃米饭可以饱，吃饺子可以饱，吃牛肉面可以饱，吃葱油拌面可以饱，吃披萨可以饱，吃炸鸡都可以饱，它只是一种食物。我想到什么时候吃就什么时候吃。然后呢，我们的冬至也不快乐。冬至这个节日对于我们南方人来说啊，特别是江浙沪这一块的，就是祭奠已故的亲人啊，我们会烧点纸钱，扎扎老祖宗。我们不会在冬至这一天跟你说快乐。但凡我们在清明那天跟你们说快乐，你们会觉得我们脑子有没有毛病？因为每一个城市都有每一个城市的文化在里面，你们不懂没有关系，你要听我们讲，我们讲了你还是为了流量选择性的不听，那就说明你坏。然后呢，希望现在310开头的小朋友千万不要跟别人学什么冬至快乐，冬至要吃饺子。我知道现在的老师不一定是上海本地的，但是呢，家长这个时候要注意了，你要告诉你的孩子，冬至是不能说快乐的，是祭奠已故亲人的时间啊。老师在黑板上写冬至快乐，大家吃饺子啊，我们要说一句啊，我们这边没有这个习俗的。老师爸爸妈妈告诉我们，今天是不能快乐的啊，到位了啊。但凡你老师有点师德，他会很理解，来摸摸你的头，好的，老师知道了。这个呢不属于文化入侵，这个属于父母没有教好。其实呢，今天吃什么东西其实并不讲究，讲究的就是请不要去快乐。好了，就这么一头。